Hello，大家好，这期我重新录制一遍这个 TunaScale 的应用安装。应用安装呢，我主要介绍自定义应用安装的两种方式。如果你掌握了这个自定义的应用安装的话，这些所有的应用安装都是不成问题的。首先介绍一下 TunaScale 的这个应用呢，它是基于 K8s 和 Helm 的，所以说它不是 Docker。但是呢，我们不需要了解什么是 K8s，也不需要去深入知道这些东西是干什么的，我们只需要知道它一些特定的名词对应的 Docker 选项怎么来填写就可以了。同样呢，我也同时做了这个图文的教程，图文的博客教程，大家可以先看视频，然后你具体操作的时候哪里不懂，可以直接到这个图文教程里面来查找。好了，我们直接点到这个应用。在此之前呢，你需要保证你的应用是要这个设置是对的。我们先点了这个系统设置常规，然后这里呢它有个时区，这个时区你要设置对，因为我们安装的时候可能是要用到这个时区。然后另外呢，你的这个应用这个池是已经选择了，也就是说它已经初始化了。看我这边，你需要在应用然后设置。高级设置这里边，我这边都有写，就设置它的 IP 是对的。然后你这个路由器接口这里选择你的 NAS 的主接口，然后你的网关就填你的路由器，然后节点 IP 你可以选一个你的 IP。然后呢，我们点到这个可用应用，我们先介绍社区版的自定义安装。这个自定义安装它有两个版本，一个是社区版的。然后一个是启动 Docker 镜像，社区版的呢，它的功能会更加多，然后比较繁琐。如果你把这个社区版的搞定了，这个启动 Docker 镜像其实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先用这个社区版的，我们输入 CU， 那就可以看到这个 Custom App 自定义 App， 你点击安装。这个社区版的应用呢，它是有很多的功能，具体它和那个差异是什么，我的这个博客里边都有提到。然后这里都是我有提到它的差别，我这里就简单一点，我们就直接上手来讲它的具体操作过程。然后呢，这里演示呢，我是使用了 QB 的这个镜像，你可以自己先打开这个 Docker Hub 的镜像，然后找到这个 Linux Server 的 QB。我这个只是作为演示，你也可以安装其他的你想要的任何的软件。OK， 然后应用名称我们这里可以随便写，我们就写 QB。这个版本呢是指这个自定义 APP 的这个版本，这个版本是不要选的，就选它最新的就可以了。我们下一步，那这里呢填你的这个镜像的名字，我们进来可以看到它这里。找到它这个安装的这个教程这边，我们找到它的镜像的名字，直接复制。然后它的标签呢，你可以选择你想要的标签。如果你不选的，就是如果你想要默认的话，一般情况默认我们就填 latest， 就最新的意思。然后这里有一个拉取的策略，这 if not 这个是。如果你的主机上面没有镜像的话，它就会拉取；如果有的话，它就不会再去拉了。然后总是呢，就是无论你这个镜像你的主机上面有没有，它都会去拉，就每一次部署它都会去拉。然后重复的话，就是无论你这个有没有，它都不去拉。所以呢，这个默认就可以了。我们选择第一个，然后下一步。这里呢是控制器的一个选项。这里呢，我只是介绍一下，这个一般是不需要看的，直接下一步就可以了。我们因为这个是教程，想要讲详细一点，我们讲一下它可能用到的一些东西。这个呢是它部署的一个类型，我们一般选择这个默认这个就行了。然后呢，这个是副本，副本呢它是因为这是 K8s， 它是可以有很多副本同时部署的，也就是说你可以组成集群，然后每个集群上面都布一个副本。就防止一个宕机了，是这个一个样子。因为我们 scale 是单机，目前来说，所以这个只要是1就可以了。
然后这个更新的策略啊，第一个 require 就是先把就更新的时候呢，它会先把旧的杀掉，然后再去更新创建新的。然后第二个 rolling up 呢，它就是先创建新的之后，新的已经启动了，然后再去把旧的杀掉。所以你这个 rolling update 呢，它的翻译也就是滚动更新嘛。第三个呢是一个传统的，这个已经不要再用它了，我们就选默认就可以了。然后下一步，这里就是时区，我们刚刚一开始让你设置的时区这个 umask 我们一般不用改 ，umask 呢是控制它创建这个应用创建新文件的时候，这个文件的权限应该是什么样的，是这个 umask 来规定的。这个大家有兴趣可以自行的去搜索一下。这里呢是配置镜像的容器的那个环境变量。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Docker Hub， 它这个是怎么来说的。这个环境变量呢，我们在这个命令里边，我们可以看到是这个1-1，杠1的就代表环境变量。我们只要把这个后面的这个复制一下，我们点添加名称，就像这样，我们再添加，就以此类推。杠1就是环境变量，就是填在这里就可以了。我们这就演示就不填了。我们下一步，然后这里呢来到了网络，也是最重要的一个地方。网络呢，我们打开这个服务类型，你可以看到一共有4个。这里呢这个 simple 简单，就是和这个 load balance 是一样的，只不过呢 load balance 它可以定义一些更多的东西。一般情况我们使用只要使用它默认的这个 simple 就可以了。然后这个 cluster IP， 这个 simple 呢，就是它是可以做端口映射的嘛，对吧？我们先讲端口映射然后这个 cluster IP 就是不做端口映射，即使你这2个端口你都填好了，它也不会做端口映射的。所以呢，这个 cluster IP 只适用于我们不需要去访问它，只需要就是集群内访问。比如说我们做了反向代理，就是我们不需要直接去访问它。等好以后我们遇到的 cluster IP， 我们再详细的解释吧，因为这样说可能听不太懂。然后第3个这个 nodepod， 这个呢是不推荐大家使用了，因为这个 nodepod 已经被社区放弃使用了。然后这个 load balance 这个和这个 simple 是一样的，它只不过是多了2个，一个是负载均衡的 IP， 还有一个是额外的 IP。它用这个 load balance 呢，可以设置一个独立 IP。我们这个以后用到的时候我们再介绍。所以呢，我们这里绝大部分只要使用 simple 简单就可以了。OK， 下面呢就是端口映射的具体操作方法。这个目标端口，我们看一下这个 Docker Hub， 你可以看到它的端口映射-P 就是个端口映射的地方。它端口映射呢映射了3个端口，其实就是2个端口，因为这个是 TCP， 这个是 UDP 嘛。然后这个是8080是访问网页的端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目标端口呢就是容器的端口，因为我们知道 Docker 这个命令后面这个端口是容器端口，前面这个端口是映射到主机上面的端口，所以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下，目标端口就是容器端口，然后这个端口呢就是映射到主机端口，你可以不和它一样，这上面写的是映射到8080嘛。我们可以选9088，这个无所谓，大家可以随便写。然后需要注意它可以添加额外的端口，是吧？然后第一个设置端口的地方呢，我们一定要设置这个网页的端口，因为呢它会使用第一个端口来作为健康检查。也就是说，如果你第一个设置的这个6881这个是种子端口，它健康检查之后呢，它是发现不了这个种子端口有没有用。所以呢，它会直接把这个镜像杀掉，所以你就启动不了。所以呢，第一个无论是 QB 也好，还是别的什么应用也好，如果有多端口的话，第一个端口要填那个可以直接访问的端口，也就是网页的端口。让我们来继续做一下这个种子的端口，这个 name 这个名字可以不填。这里我们就容器端口和
手机端口就一样了。我们直接点添加，这是 TCP 的，我们再填一个 UDP 的。可以看到这个类型，如果是网页访问呢，我们就用 HTTP 就可以了。然后其他就是 UDP 和 TCP， 这根据自己的需求了。我们下一步，这里呢来到了储存设置，这个也是非常关键的东西。我们点添加，我们点这个类型，我们看一下有几个类型。可以看到它一共有1、2、3、4、5个类型，其实它里边这2个是重复的，我们只要介绍这3个。PVC 呢是这个 KYS 特有的一个储存方式，它相当于 Docker 里边的卷储存。但是呢，由于这个 ZFS 驱动，这个 PVC 储存是不允许挂载在主机上面。也就是说，如果你使用了 PVC 的话，你没有办法直接去修改它的文件。所以呢，在这里 PVC 我们一般只挂载那些我们不需要手动去改东西的，也不需要去访问它的目录。就比如说我们的这个 QB 的配置目录，对吧？我们配置目录挂载了，我们就不需要去修改它，也不需要去访问它，所以我们就用 PVC。而且注意，这个 PVC 它是，如果你把这个应用删掉的话，这个 PVC 里边的内容也就消失了。所以你如果设置一些你需要，就比如说同步软件嘛，你肯定是需要访问它的，就不能用 PVC 了。然后我们点添加，然后这个呢我们就介绍 Host Path， 这个就是和这个 Docker 一样，-v， 它把这个下载目录啊，可以直接映射到主机上面的目录，直接挂载到主机的上面的目录。我们 DU 这里就是 download 嘛，然后呢需要注意一下，你的这个目录啊，你需要提前自己创建好这个数据集。另外呢，你创建数据集之后呢，你可能需要设置一下它的权限。你需要设置这个自动权，你如果没有设置权限的话，你就把这个自动权限勾上。如果你已经设置好了权限，就比如说你允许你的那个 SMB 访问啊什么什么的这些权限，然后呢，你需要允许它这个 Custom APP 访问的话，你需要加上用户，那个用户叫 APPS。你先弄好了之后，你这个自动权限就可以关掉了。如果你没有弄的话，那些权限什么你都不设置，你也或者说你不懂，你就可以勾选上这个自动权限。但这个自动权限也是有弊端的，就是它会破坏你原先已经设置好的权限。所以呢，我这里是建议，如果你会设置权限的话，你就自己设置权限。所以呢，我这里就关掉了。然后再讲一下，它还有一个这个 empty 目录，这个目录是什么意思呢？这个目录是一种临时目录，也就是说，你挂载的时候选了这个空的这个目录的话，你容器重启之后，它的内容就会被清空。这个适合什么呢？适合像 Plex 它有一个转码目录，转码目录它是可以挂载到这个空目录上，因为它转码之后这些东西就不需要了，就可以删掉。OK， 我们下一步。这里呢是 Ingress 呢是配合反向代理来使用的，我们这里就不介绍。我们说到反向代理的时候，会重点介绍这个 Ingress， 我们直接就下一步。然后这里呢来到了安全和权限，你可以看到它可以控制用什么用户来运行这个容器。我们点上这个选框呢，他说秀这种选框其实都是隐藏一些选项。这个选项是隐藏和显示的开关，它并不是这些选项的开关。所以呢，你就算这样隐藏了，它这些选项其实也是存在的，它只是不显示出来而已，它是默认的情况。可以控制它的那个特权模式啦，还有只读的文件啊，这些什么权限提升，是否用那个 root 运行。一般来说，我们自定义权限呢，我们是要用 root 用户去运行的，因为很多自定义权限，很多自定义的我们的应用啊，它的权限是比较复杂的，我们就直接用 root 呢，我们这里就填0，然后把这个 run as no root， 就是他说就不以 root 权限运行，因为我们这里已经用了 root， 我们要把这个取消。
然后点击下一步。然后这里呢是控制资源的一个地方，我们点击这个让它显示出来。这里呢我们可以控制 CPU 的最大让它使用多少，然后内存最大使用多少。然后这个呢下面这两个一般就默认就可以了，这里是它最小要用多少，这里我们默认就好了。然后这里的单位 M，1000M 就是一个线程，这个4000M 就是4个线程。如果你没有超线程的话，就是4个核；如果你有超线程的话，就是4个线程，就1000一个线程。然后这个 G 内存多少多少 G， 这里就不需要解释了，大家应该都懂。然后下面呢是可以控制这个显卡直通的，然后选择1就是开启，选择0就是关闭。但是这里要注意一点，一张显卡只能直通给一个应用，所以一般是不需要这个直通的，除非是 Plex 这种。我们下一步，这里呢是 Advanced， 就是插件的意思。插件我们会讲到特定的插件，我们再来具体介绍。这里我们一般就默认就可以了。下一步，然后这里呢，这个高级是控制 KYS 的扩收容，一般我们不需要，我们直接下一步。然后保存就可以安装了。然后等它部署的时候，部署完成，它这边就会写那个活动嘛 ，active， 我们就可以直接这个输入你的 NAS IP， 然后加上你刚刚设置的那个端口号，然后就可以访问了。然后呢，我们这里继续介绍启动刀客镜像，这里就比较简单了。然后我们还是看一下这个 Docker Hub， 它这里第一个让我们写名字，我们这里随便写 QB， 然后容器镜像我们一样的，把这个名字复制过来，然后它这里帮我们填好了。然后这个拉取策略跟我们刚刚一样，第一个就是如果不在的话，它就会拉，我们默认就好。下一步，这里呢是设置容器的 CMD 和那个 Entry Port， 我们这里一般是用不到的。我们下一步，同样这里是那个环境变量了，就是这个-e 的这边。但是最要注意的是，它这里呢是没有一个默认的这个时区的，所以时区我们也需要自己去设置。所以呢，这里就是把这些所有的我们都要设置一下。这个时区我就不改了，我就图快一点，就直接复制它的。这里它设的是1000，这个1000其实是我们的这个用户。我就不设置全了，我们直接下一步。这里呢设置网络，刚刚我们讲到这个启动刀客镜像呢，它是可以设置一个独立的网络。然后我们这边选择接口添加，然后主机接口选择你的 NAS 的接口，然后这里呢我们要选择静态 IP， 这个 DHCP 是不能选的，因为呢这个容器它每一次重启它的 MAC 地址都会改变，如果你使用这个 DHCP 的话，它的 IP 会一直改变的。所以呢我们这里就只能使用静态 IP， 然后我们这里静态的地址我们添加，这里呢我们我们输入你内网的随便一个地址，然后直网掩码要选对，然后这里添加路由，这个目标我们填0.0.0.0，同样的你的直网掩码要选对，网关我们就填我们的路由器。同样的呢，这可以设置 IPv6 的，我们再添加一条，然后同样，你这里可以输入 IPv6 的地址，然后我们这里再添加一条，同样这里我们输入2个冒号就可以了。如果你是 IPv6 的话，然后网关输入你的路由器的 IPv6 网关。我这里就暂时不演示了，等会儿我们会给大家看一下我已经创建好的 IPv6 和 IPv4 共存的一个情况，然后下面就默认就可以了。我们下一步。这里呢是端口转发，因为我们网络这里呢已经设置了独立 IP， 设置独立 IP 就不需要端口转发了，它会把所有的端口都给这个独立 IP。如果你上面这一步是空的，什么都没动，你这一步就需要设置端口转发，就和刚刚的那个 Custom APP 一样。设置端口转发之后，
访问也是 NAS IP 加端口。如果你设置这个网络了，这边你就是你设置的这个 IP 加端口。现在我们这边直接下一步，储存这里呢是不支持 PVC 储存的，它就只能用 Host Pass 挂载的这个和那个是一样的。这里呢还有一个什么内存什么卷，这个卷呢就和我们刚刚的那个 Class APP 那个空目录是一个概念。然后这个是个卷，这个我们一般不用，所以呢我们只需要设置这个就可以了。我们每个都要挂载。这个是配置目录，这里你这个目录也要自己提前新建好。我这里，然后可以再添加一个，然后挂载储存目录。我这里图快，我就不挂载了。如果只给大家讲一下它的操作方法就行。我们下一步，然后这里呢，它这里可以选择这个特权模式，一般我们是不需要的。下一步。然后这个是更新策略，这和这个就是杀死，这个是和那个反了，这个是杀死已存就是旧的，然后再创新的，然后这个是先创建新的，再杀死旧的，它这都是有那个说明的，就和刚刚的那个是一样的。我们下一步，然后呢，它这里的资源限制呢就比较简单了。它只有这个是否直通，然后限制 CPU 和内存都没有。然后我们下一步，直接点保存就可以部署了。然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使用这个启动刀客镜像部署的 QB 的那个 IPv6 是怎么部署的。注意，因为现在的这个 TunaScale 呢，这个所有的应用都是不支持 IPv6 的，只有这个启动刀客镜像可以弄到 IPv6， 但是以后可能就支持 IPv6， 大家都可以用 IPv6。我们看一下，这样一样的这个主机接口，然后静态 IP， 然后呢，这个静态 IP 我们添加两个，一个是 IPv4 的，然后呢，一个是填的你的内网的 IPv6 的。然后呢，目标两个冒号，这边就是0.000，这个 IPv4 的这个静态路由，然后这个是 IPv6 的。然后网关呢就填你的路由器网关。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是否是真的可以获取到 IPv6 呢？这是我的那个刚刚那个种子，你可以看到这边是有 IPv4 的地址，它也有 IPv6 的用户。所以你在 QB 上看到这种情况，有 IPv6 和 IPv4 的这个用户连接的话，那就是成功了。好，这个应用的自定义部署呢，讲到这里已经是完全讲完了。大家有什么不懂的呢？可以添加群，或者呢来到这个博客。我写的是非常详细的，可以大家参照这个博客来部署。如果有哪些不懂的，可以直接加群询问。好，我们下期再见。